今天九月一号，我叫了一台客户。我的喜好是尤其是我在五班第四课自由贸易。现在国家与国家的合作方式越来越多了，始终建立自由贸易区也是一个常见的。 自由贸易是经济学的一个概念，它指是它指的是两国或两国以上签署一个商品交易或投资的协议，然后把进出口关税降低或取消关税。 让双方的贸易活动能自由的进行，建立自由贸易，然有不少好处，但是也有不少的地方。它的好处是可以获得本国不能生产、或投资成本太高的。 产品使本国的商品种类更多样化，更能满足消费者的需求等。它的不利之处是会导致本国同样的产品受到影响。如果， 本国产品在价格和质量比比不上进口的产品，最后可能会被淘汰。所以在要与人和国家签署自由贸易协议前，政府一定要好好的考虑。 自由贸易会话，你知道我们泰国跟哪些国家签署了自由贸易协议吗？挺多的，比如泰日自由贸易区、泰印自由贸易区、泰加自由贸易区、东盟自由贸易区等，没有泰。 中自有贸易区吗？泰国跟中国没有单独建立的自由贸易区，而是在东盟中国自由贸易区的命运线，命运线进行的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对了，建立自由贸易区有些什么？ 作用呢？自由贸易区它最大的作用就是降低或取消关税，使双方的交易能自由的流动。也就是说，签署了自由贸易协议后。 要进出口的话，税收就很低，或者是折价免税，对吧？对，另外，在流程方面也方便多了，因为相关，因为相关的贸易法规也会取消或简化。 你在你在前面提到了东盟自由贸易区，欧美应该也有类似的自由贸易区的吧？欧欧洲有欧洲自由贸易许梦北美欧有北美自由贸易区。